以后咱们俩什么关系都没有，听明白了吗？哦，对了，你送给我那张照片，还给你，不要是吧？啊，我也不要。 干什么看？没见过吵架是不是？他们上班去。报纸。马东在情场上确实不是一个好演员，面对冯舒雅的步步紧逼，在无奈的情况下，他竟然采取了当众撕碎照片这样极端而笨拙的方式。马东撕的不是冯舒雅的照片。 哎，坐坐坐。哎，谢谢您，陈长老。来，小雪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哎，哎呀，刘记者，你们这个国家传播研究杂志我知道了，是一个非常权威的杂志，我们小陈这个文章能在你们这个杂志上发表，那是我莫大的荣幸啊。谢谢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像小陈这样的优秀工程师，我们这儿还有很多，而且也很有造诣。到时候我给你推荐一些文章，你们看看好吗？如果能有有见地的论文，我们当然非常欢迎。 我这次来的主要目的就是想了解一下陈奇前同志在厂里的情况，像这么优秀的青年技术人才，贵厂一定是重点培养吧？陈奇前同志啊，的确是我们这一个非常优秀的青年人才。哎，他是前3年到我们厂的，进了厂之后工作一贯积极。 马东的过激举动并没有让冯舒雅绝望，但他的冷漠却让冯舒雅觉得不可思议。他实在无法理解，之前还那样的情投意合，怎么忽然之间就这样的形同陌路了呢？进，张总，进，来，坐。 我那个报告，厂里批了吗？什么报告？哎，陈娟说亲自放到您办公桌上呢，那天厂办的人说您去开会了，说回来第二天就能看到，这都好几天了。没有啊，没见着报告。哎，你给我说说内容吧，什么事儿？啊，就是厂里不是说码头的维修车间缺人吗？啊，我推荐我们车间的陈奇前到那儿去锻炼锻炼。 陈奇前，啊对，汽修后轮，维修嘛，维修，亏你想得出。我告诉你，国家传播杂志，这是一个权威性很高的杂志吧？你也知道对吧？发表了陈奇前的文章了，一个论文，评价非常的高。我跟你说，建厂到现在，只有冯巩发表过一篇论文，这是一个很高很高的荣誉啊。 可是你别可是，
现在厂里边正缺工程师了，已经给他上报材料了，希望上级批准他为我们厂的工程师。而且现在蓝鱼马上就要下水了，你在这个关键时刻你让他修货轮，亏你想得出。不是，他在车间的工作作风和态度，我的同志啊，缺点谁没有？只要不是大的原则性的问题，可以批评，可以教育的。行，陈总来了。嗯，小陈啊。我现在正式宣布厂里的处理结果。厂里决定，你继续留在山之间工作。不是让我到码头上去吗？你走走走走走，快走！我告诉你啊。你的一篇论文被国家级的一个学术杂志给采用了，这可不是一般人能得到的荣誉啊，你知道吗？连记者都到厂办去采访了。真的啊？这么多年了，咱们厂啊也只有冯总工曾经在那个杂志上登过一篇论文。还有啊，冯总工已经正式啊向厂里推荐你，准备给你晋级为工程师。厂里认为啊，你是非常有前途的技术尖子人才，应该继续在更重要的位置上做贡献。陈主任，这么巧，我不用走了。不过你也得继续教学啊，要端正你的工作态度，一定要全心全意的为蓝鱼做出贡献，知道吗？你放心，我一定全心全意。哎，我得回去一趟，我请个假，我那边三轮车要还掉了，还要给我送宿舍里的东西让我搬家。老陈，韩主任，不错，不错，居然能留下来，还是要感谢主任的栽培，我一定努力工作。你心里是不是在嘲笑我？觉得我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啊，是吧？石头不是我搬的，我不清楚。我告诉你，你要记住，以后留下来就好好的工作，脑子里别再琢磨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情。你如果好好干，还可以有机会往上走。如果我发现你脑子里在想歪的东西，我跟文红不一样，我会让你输得很惨。放心，主任，我记住了，我去把那个搬家用的小三轮车子要还掉的。那我，行吧。哎，你明不明白？全厂都知道这事儿了，现在风言风语都传出来了。你这么下去，对你工作不利。你有没有乐意这样啊？那还不都是你惹的事儿？您就别说这种废话，你闹情绪就对了，闹情绪能解决问题。我对冯淑雅该说的话我都说出去了，该做的事儿我也全都做了，就连他送给我的那张照片，我都当着很多人的面给撕了，你还让我怎么做啊？还怎么做？很不够，你低估了冯淑雅，你知道吗？他对爱情是有韧劲的，你这样也能看出来真假。你什么意思？你的意思，我没做到位，我做的还不够绝，相当不够。你不下狠手解决这个问题，能伤他心吗？你不伤他心，能解决这个问题吗？巴东，你不要忘了王叔跟你说过的话。如果你一旦暴露了，被对手发现，冯淑雅很有可能成为第一个牺牲品。你想想吧，你。记者去过二零二厂了。
现在知道我的能量了吧？ 如果没有我们的帮助，你现在还会坐在这跟我说话吗？你早就干体力活了，所以只要老老实实的按照我们的要求去做，你得到的利益还有很多。这次倒是应该感谢你，可是我顶多就是会翻一点文章，编一些密码，别的做不来的。你是在怀疑我的眼光啊？ 不是我，我这个人就是个书呆子，不能打不能跳的。我真的很想知道你到底看上我什么了。反应、阅读、分辨能力、瞬间记忆，这都是我们这一行的基本素质。乔先生，我平时喜欢看一看福尔摩斯，觉得好玩，玩真格的我不行的。 看，记住所有能记住的。停。接下来我问你的问题。 有一项回答错误，你父亲的腿就没了。刚才这个处方里边有多少味药？哎，你刚才没有讲我们要这么玩的。刚才这个处方里有多少味药？有16种药。有多少种西药？多少种中药？11种西药，5味中药。西药里有多少味药是用英文写的？有四种。这4种药里，用的最多的字母是什么？这个我真记不住啊。哎哎，乔大夫，你给我点时间，让我再试一下。 字母 C， 你写的几个都是处方药，都是复方药，所以开头都是 CO。 从药上来看，病人是男是女？女的，因为5味中药里面有1味益母草。满分，很好，你全做到了。 我绝对把我爸爸的腿，把葬送在我手上就完蛋了。乔先生，我们不要再这么玩了。要相信自己。我真的受不了。我们还可以再试试看。算了，我不要再试了，好吧？ 来了，今儿太阳从西边出来了，怎么突然想起约我了？想请你帮一小忙。不忙呀？啊，那得看我乐不乐意，得看是什么忙了。说吧。是这样，就有一个女的呢，现在猛追我，甩不掉了，就是想让她这个死心。谁呀？啊？谁呀？谁？ 没事，姑奶奶，姑奶奶，姑奶奶没谁，别在这裹乱，干什么呀？你再说了，我跟你说那人你也不认识，我呢就是想让那姑娘死心，怕伤了人家嘛，所以说我就是啊，这一忙。
就是让你假装和我确定恋爱关系，让他死心，你帮帮我。不，你说我要帮你这么大一忙，能得什么好处呀？请你看电影，吃饭。哎，马东，嗯，咱们俩人确定恋爱关系，你不嫌丢人呀？不不不，不嫌不嫌。你乐意？乐意乐意，怎么样？你同意吗？事儿吧，还是挺大的。我那个回去好好考虑考虑。你回哪儿？回来！姑奶奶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从街的这一头走到另外一头。记住你所有能记住人事一切，有一项回答错误，你知道后果。乔先生，你的这个要求太高了，我又不是照相机。现在我开始提问，刚才经过我的第一个人，他穿什么样的衣服，什么形态，什么样貌？第一个我记不住了。人的注意力很容易被一件事情所吸引，而忽略了另外的。刚才咱们过马路的时候，那个人的报纸掉了，在马路对面的那个男人做了什么事情？马路对面那个好像是吐了口痰。我们过马路花了多少时间？大概我不行的。这是你自己放弃的。贾先生，哎，贾先生，贾先生，我现在想起来了，从一个走过来的大概是一个中年妇女，在三四十岁左右，穿了个皮夹克，戴了个白口罩，围了一个红围巾，那个掉报纸的马路对面那个有一个男人在系鞋带，然后我们走了大概这段路用了20秒钟，你的左脚比右脚多一步。你做得非常好，你会成为一名非常优秀的工作人员，我不会看错。姑娘，你可看清楚了啊！你这是结婚申请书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你听我说啊，啊，我只要给你一盖了章，你可就算是嫁给他了。你想清楚了啊？对呀，你难道还想我一辈子不嫁人啊？不是不是，是这个意思哈。你看我，你爸这章可不是一般的章，我一盖上，这是有一定的法律作用的。在厂里的人的眼里边，你就算是人家的媳妇了，再想嫁别人，那一点可能都没有了。什么叫再想嫁别人？你这话说的，这你还想让我结第二回婚呀？我就想嫁给他，我就不想嫁给别人。不是不是，我为什么要跟你强调这个章的作用？你也得想清楚了啊！再说了，你们也不跟我打个招呼，也得谈一段啊，是不是？我现在不就在跟你打招呼吗？哎呀，爸爸，你不是挺喜欢他的吗？那个。你想想，我要跟他结婚了，他当你的女婿，而且他又是保卫科的，还接你的辈儿，多好啊！你不是嫌他丢人吧？不是，不丢人。不就结了？不是我，姑娘，你不是干我这行的，你不懂法律，你不知道，我要真盖了章，你们就直接拿这个，就去领结婚证了。你先别高兴啊，你真得想好了，你年轻。俗话说，开弓没有回头箭，这一杆子插下去，我跟你说，就得走到底了。想清楚了，想想。我想清楚了，干。
谢谢，饿了睡不着觉。小陈，现在知道自己的能力有多大了？有多大能力就办多大的事情。接下来呢，你就帮我拿到蓝鱼的设计图。乔先生，刚才那个跟拿图纸是两码事。你也晓得，厂子里出了张文红的事情以后，安保严格了许多，加上韩伟光那个小赤佬刚回来，他对我一直有看法，我这个主任是不要想的了。我接触不到图纸，再讲没有多久，蓝鱼就下水了。我劝你们干脆断了那个念头了。既然时间紧迫，靠晋升这条路已经走不通，来不及了，那么就有别的路可以走。什么路子？你尽快和冯淑雅结婚啊！你如果成为了冯家的女婿，那么就有机会近距离的接触冯景年，就有可能拿到蓝鱼图纸。这不也是你一直梦寐以求的吗？这个事情我说了不算的。机会呢，是靠人创造的。我听说冯淑雅的妈妈对你印象很不错，就从她入手。不怕你笑话，该想的办法我都想过了，没有用。我来替你想办法。这里面的药粉可以让血液中的氧含量降低，使人产生暂时的昏厥。你想办法让冯淑雅的妈妈喝下去，让她住进医院，这样给你们增加接触的机会，也给我增加一个对付冯景年的筹码。你让我下药，这个我干不来的。你们有很多人，你们的人干好的。如果是我们的人干，那你未来的岳母就不是暂时晕厥了。我可以做，你要保证这个不会有别的副作用，不会伤害到他们。这个你没有权利问。喝完咖啡，可以走了。
听好了啊！我要结婚了！什么？你要结婚了？对呀对呀对呀！真的假的呀？当然是真的啦！我就很糟糕的脾气啊！真的呀？什么时候批的？刚批下来，我这不第一时间就来告诉你吗？啊，跟谁呀？这个人嘛，你还挺熟悉的。我熟悉？对呀。厂里的？对呀对呀。我知道了，王宇恒，行不行啊？谁跟他呀？他一臭流氓，他配得上我吗？那谁呀？赶紧告诉我，急死我了！哎，行吧，那我就给你看看什么是真东西吧。哎，你慢点，你别给我撕坏了我的结婚了。哎，轻点，轻点，轻点。行了，我知道了，结婚申请书啊。马东终于从了我了，高兴死我了！舒雅姐，你不知道我可总算是熬到头了。你怎么解释？不是，苏雅，这不……你心里想着跟东南结婚，为什么还要走进我的心里？为什么？我跟你说过，我从来没有这样爱过一个人。为什么我刚刚动了心，你就把他撕得粉碎？你为什么要这样伤害我？苏雅，你听我解释，其实这事不是这样。我真的很傻。我居然真的被你打动了，我居然会死心塌地的爱上你这样一个混蛋。好，我是混蛋，我是混蛋，以后请你不要再来找我。你放心，我再也不会来打扰你了。你就是一个骗子，无知的骗子。马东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啊，谁让你去找他去了？我不是跟你说吗？我只是请你帮个忙，这做不得真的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那个人就是舒雅姐，你为什么要伤害他？你为什么要利用我伤害他？你不是一直都喜欢舒雅姐吗？舒雅姐也喜欢你，你为什么要拒绝她？这跟你没关系。跟我没关系？那我算什么？所有人都知道
我跟你好了，我怎么跟大家说？我怎么跟我爸交代？这事你就甭管了，你放心，我会跟你爸把这事儿解释清楚的。不用了，给我。刚被一个女人控诉一番，另一个女人的责问再次让马东无言以对。马东很是后悔，他的确不该这样对待汪都南，尽管他自始至终对汪都南都没有丝毫的暧昧之情，但他此刻又能跟谁把这些事情说清楚呢？感情的问题真的把马东搞得狼狈不堪。你太傻了，我们两个人之间要有起码的信任。我要死了。你死不了的，喝下去。那个啥东西？这是解药，可以缓解你的症状。喝。你为什么要喝我给你的药？我要确认那个药没有毒药，没有毒性，不会伤害到我的师母。你不相信我？我没有理由相信你。你知不知道，如果我给你的是致命药，你现在已经没有了。没了更好，一了百了，省得受良心的折磨，生不如死。良心？你在逞英雄主义？你跟我说良心，跟我说英雄主义，没人给你发勋章的。小陈，想想你自己家里人。哎，好像好多了啊。我给你的药还剩多少？我吃的差不多了。和上次我给你的一模一样，别再吃了。先生，嗯，解药给一点好了。放心吧，我都安排好了。原来你一直和马东在谈恋爱，还倒着追。要不是人家老七告诉我，一直蒙在鼓里面。哎呀，有话好好说，你别急。还有你，你知道他俩的事吗？啊，这事儿啊，舒雅是跟我说过。那你知道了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就看着女儿和一个保卫在一起，你这父亲是怎么当的？那什么，刘华，有些事情呢，你不太清楚，这。我是不清楚，但你告诉我，到底是怎么回事情？好了好了，你们别吵了，我想静一下。你是嫌我吵了是不是？我知道了，看来这个家有我没我都无所谓了，眼不见心不烦，还是让我死了算了。妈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我，师母，师母。消消气，消消气，火大了伤身体的，来先喝点水。舒雅不是那样的人。你看看人家小陈，在这个时候还帮着你说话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你告诉妈妈。好了，妈，我也不烦你了，我去厂里待一会儿。你走，你走了永远别回来。师母，消消火，消消火啊！气坏身子不值当了，来坐一下，喝口水。舒雅，舒雅。
你妈妈她晕倒了，啊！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我没有让她打这个结婚报告，也没让她开这个账啊。 那报告不是你让他打的，他都打了报告了，以后他还怎么嫁人？你毁了他一辈子，他把一颗心都掏给你了，他对我都没有那么好过。你毁了他，昨天晚上他想自杀时，我硬把他给拦下来的，我们家怎么对不起你了？是我，是我对不起你们。我告诉你，他要是有个好歹，我剁了你。 医生，我妈她到底怎么了？啊，通过初步的诊断呢，病人啊应该是由于颈椎上的骨关节错位压迫了神经，导致脑供血不足引起的昏厥。现在院里边决定让我做她的主治大夫，我姓乔。好，你好。在常规的治疗之外呢，我会给病人专门的做一套颈椎康复治疗。先让病人休息吧。谢谢啊，医生。谢谢。 这事我想明白了，你要是不同意和小陈结婚，我就不出院。哎，你这是干嘛呢？这不是逼孩子吗？舒雅，你从小到大，妈妈没有逼你做过什么，这件事情我替你做主了。你要是不同意，我就拒绝治疗。哎，啊，你怎么？师母，你不用再讲了，好好休息休息。 我要不然再帮你捏一下肩膀。姐姐，啊，要是没什么事的话，你先回吧。我不是在这里照顾师母呀。这有我呢。你回吧。爸，我出去一下。 少说两句，啊！师母已经气成这个样子了。七千，你以后不要再来了。我可以照顾我妈，你不要借此机会献殷勤。我不会因为我妈的一句话就跟你结婚，你知道吗？你这样讲话，很伤人的，你能晓得吧？就算你讲的我是对你献殷勤，那么这样有助于师母赶紧恢复健康，我哪里有错吗？ 你是没有错，可是我知道你的最终目的。你讲的好难听啊！我跟你讲，你怎么想我不管了，我只知道我想赶快恢复他老人家的健康，让他养好病。这段时间我一有空，我还会来。真有意思，我来照顾你妈妈，你觉得我有问题？那个把你气哭了，把师母气的都住院了，你反倒觉得她好。 钱志私交甚密，韩伟光是钱志发现的。如果连鞋底夹带的一点钢屑他都能发现，为什么胡俊美夫妇多次携带钢材离开，钱志发现不了呢？难道？
为什么马东跟谁接触多了，国安就立马盯上谁？冯景年、冯舒雅一出事儿，为什么马东就第一个赶到现场？这绝对不是巧合，绝对不是。